有人伫咧困的时阵是讲甲真大声，影响厝内面的人。三军总病院指出讲，这真有可能就是困眠呼吸中止症。这款病若阵严重，可能引起高血压、中风、失智、心肌塌，甚至有人困到一半就断去啊。一个4岁查甫囡仔困的时阵，讲甲大细声，长期困无饱眠，竟然出现恶冷、过动症的问题。后来爸母带去检查，才发现讲因年纪轻，就有重度的困眠呼吸中止症。他已经到了重度，而且的确是影响到他的注意力啊。就着自己的专业领域，应该是他要带那个呼吸器的，好，但是因为很舍不得，他这个时候就带机器睡觉，找中医才发现，虽然这个吃了中药之后，就有很显著的改善。医生讲，困眠呼吸中止症治疗方式有真侪款，若是重度的病人1点钟就停止喘气超过30届，医生建议使用呼吸器来做治疗。若是中度轻度的民众，得当考虑用中药，也是止骨起套来做治疗。医生讲，阿少的民众喙齿较高，去得着气管，造成喘气喘袂过。病人在睡觉的时候，他的下巴会因为地心引力不自觉的下垂，可能会压到气管。那我们止鼾牙套就像一只温柔的人工呼吸的手，轻轻在睡觉的时候，轻轻的把这个下巴给往前拖住。医生也提醒，不管是倒一款的治疗方式，拢要长期治疗一世人，因为这款病是无遐多好完全的，而且困眠呼吸中止症毋是干那讲尔，无治疗恐惊引起中风、失智、心肌塌，严重的话，佫会困的人就无去啊。记者陈亚轩、林秀凯台北报道。